遇到流浪猫是种什么样的体验呢？放假出来钓鱼，结果回头一看来了一只小猫咪呀！哎呀，不对，是2只呀！他俩这是来跟我讨鱼吃的呀！哎呀，赶紧，我可经常空军啊！这会水位还没涨上来呢，应该不好钓。哎呀，上鱼了，啥鱼啊？这么猛？7、8斤肯定是吧？那好的，那钓过大的3斤多的钓过，是说吃上了。这只没抢到，只能等下一条了。赶紧再来！好冷啊！这么冷都在旁边蹲着等，我确实有点愧疚啊。这是在求我快点钓呀！哎呀，我也好着急啊！又跑去看我鱼箱了。这是告诉我他要4条啊！哎呀，来了！喂呀，这条大一点，还没拉出水面呢。大，这条挺大啊！快，大哥帮我拿一下。玩哈信，这条必须上抄网啊，不然容易脱钩。网到啊，正上来了！快！有没有啊？有啊！给。还可以哦，猫咪不敢吃打水存着。哎，半路遇到个小黑子，给。好吧，猫直接跑了。回来后，大哥一直在研究我的饵料。哎呀，又来一只看上我的大鱼了。哎，又有动静了。哎，来了。你哋有冇鯉魚嚟？哦呀嘿，左下鯉，呢個可以。給，吃上了。大哥拿我杆子试了一下，看我哗上鱼又来了一个钓友啊。这个，是这样。教了半天才把杆子还给我了，哈哈！咱继续，小对眼还等着呢。又上鱼了，挺肥的呢。给，吃上了。又来一条鲮鱼吧，应该是。给，吃上了。又来一只新猫咪，猫咪大老远来都来了，哪能白来呀？给，吃吧，给你了。算了，换了条小的给他。给你吧，你敢吃吗？算了，你也吃小鱼吧。哎呀，又上鱼了，上货。谁？还有谁没吃上的？给，吃上了。咋感觉又多了一只啊？给。又上鱼喽，这条不错。给。下雨下得太大了，要收竿了，你要吗？又吓跑了，那合个影吧。好了，回去吧。实在是太冷了，又下雨，回家。